这位从深圳来的大哥不辞辛苦找我维修减震。据大哥说，他这辆车过减速带群时，车很生硬，前后跑了几家维修厂和 4S 店，都说不能修，只能换新减震。大哥说，并不是他换不起，只是他觉得这车陪伴他已经13年了，就像他的孩子一样，每一个地方都有岁月的痕迹，保持原有的样子就好。偶尔的一次刷到我们的视频，关注我们看了很多的案例，随后联系了我们，说明情况后对我们给出的方案很满意，便把车开过来了。说到这里，大家觉得车应该陪伴多久呢？随后师傅也是给这位老伙伴做完了手术，阻挠与测试后就修复完成了，给我们的老师傅点个赞。最后祝大家早日开上能陪你很久的车。